哎呦，我大孙也要回来呀！好好好，哎，你想吃啥？奶奶给你做大龙虾。哎，行行行，你答应的利索。那大龙虾，我连大龙虾长啥样都不知道，去哪儿给他买？给老二打电话，让他回来的时候买一点不就好了？老二上次不是说了过年不回来？哎呦，我给我忘了。哎呀，不过哪有过年不回来的？我给他打电话。老二，过年你不回来可不行呀！这一家团聚呢，少了你，这还叫团聚吗？我过年加班就不回，哎，请假好了。你要是不回来，妈的心里空落落的，年也过不好。你妈呀，都想你了。对呀，大半年都没见了。那我明天回去，孩子跟慧慧就不回去了，她回娘家呢。哎，好好好，对，那年货呀，你少买一点就行啊，我都置办的差不多了。好，家还缺啥我回去买。我今天听刘婶说，她儿子回来买那个什么大龙虾，可好吃可大了，妈都没见过啥样呢。要不你回来买2只，妈尝尝。哦，行。妈的心里空落落的，你妈呀都想你了。爸妈，哥回来还挺早的哈。那个龙虾买了吗？这里边呢。奶奶，是我要的大龙虾吗？对，只要是我大孙要的，奶奶都给买。不是妈想我，也不是家团聚少了我，就是想让我当爹大头是吧？哎呦，看你说的什么话，你这当叔叔的给孩子买点吃的怎么了？我到底是你亲生的吗？胡说啥呢？你哥你妹你仨呀，哪个不是你妈10月怀胎生下来的？小超，你说你一个大男人，因为这点事儿就给爸妈吵成这，像什么话呀？对，我不像话，我该死，这家呀我就不该回。奶奶，我的龙虾。那个老二你慢着下，我差点忘了，他上楼干啥呢？哎呦，空调！哎呦，老二住手！你干嘛呀？这是，我又搬走，留着干嘛？你这个败家子儿啊！对，我不光败家，我还是个不孝子的。以后你们就当没生过我这个儿子。这个家，我最后一次回。哎呦，造孽呀！媳妇儿，晚上给我留饭。你不是回你家过年了吗？家，我现在就是要回家过年。以后媳妇在哪儿，这就是我的家。不行，还是联系不上。你说这老二也够狠心的，10几年过去了，你妈都成那了，也不说回来看一眼。估计这次老二啊，真的是寒心了。哎呀。